孩子睡觉打呼噜、腺样体肥大切不切？关键我们是要看3个手术指征。大家发现孩子腺样体肥大，不要着急的去选择切与不切。平时呢，我们要多观察孩子的以下的这几种情况。譬如我们腺样体大到做手术的指征有以下3个关键点。第一，就是影响到孩子的呼吸，譬如这孩子晚上睡觉张口呼吸，睡觉打呼噜，甚至有的孩子有憋气的情况，经过保守治疗以后效果不好，我们就可以考虑做手术。第二，如果孩子有腺样体肥大的症状，还伴有一些反复的鼻炎、鼻窦炎、分泌性的障碍炎，可以选择一个手术治疗。因为做了腺样体消融手术以后，可以让鼻涕很通畅的流出来，就少了一个感染病灶。第三，就是出现腺样体面容孩子出现一个龅牙、下颌的萎缩、牙齿往外凸，首先选择要治疗腺样体。如果腺样体保守治疗没有效，我们还是建议去做个腺样体的切除手术。